十年前，因出演《甄嬛浣碧》一角一战成名，巅峰时期他却销声匿迹，转战人艺，在话剧舞台上沉淀自己。他的演技使得章子怡、宋丹丹都为他频频点赞。在今年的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里，蓝盈盈更是大放异彩。在出舞台表演时，很多网友在弹幕里刷到：“浣碧，你究竟还有多少朕不知道的惊喜？”很多人说他是有野心的，他把自己想要成功的欲望毫不保留地写在了脸上，比起野心，倒不如用狼性形容他更贴切一些。他不甘愿一辈子就此平凡，也不甘愿听从父母安排从商，不甘愿凭《甄嬛传》中浣碧的角色走完自己的演艺生涯。今天阿公带大家翻开蓝盈盈的成长经历。蓝盈盈1990年出生于上海，因为家里经商的原因，父母原本打算将蓝盈盈培养成家族继承人，但从小爱好文艺的蓝盈盈一心想从事文艺，但在中考报考时遭到了父母的强烈反对。说是考上戏附中是吧，明明已经考上了，结果被爸妈把录取通知书给撕碎了。对对。再后来，蓝盈盈尽力争取，但始终拧不过父母，最后只能去读了文化类高中。父母太了解她不服输的性格了，害怕蓝盈盈悄悄瞒着父母去学艺术，甚至还私下与校长沟通，不让蓝盈盈参加任何文艺演出。得知真相的蓝盈盈并没有怪罪父母，而是主动找到老师，希望老师给她机会。终于在高考时，蓝盈盈第一次正面父母的反对，决定不再妥协，打算完成自己的梦想，执意报考了中央戏剧学院。2008年，蓝盈盈如愿以偿考进中戏。毫无演戏经验的蓝盈盈在大学期间受到了不少的挫折。因为我没有学过表演，所以呢，我在对于解放天性一窍不通，就感觉自己像被误招进去一样。一到台上我就笑场，其实笑场就是很没有自信，就是没有信念感的这个表现。我每次教段子都是第一个教，但是一教就被枪毙掉，以至于后面同学都不愿意跟我搭戏。种种经历激发了蓝盈盈骨子里那不服输的性格。从大一下学期开始，蓝盈盈每天6点起床，雷打不动风雨无阻地去操场练习基本功，一有机会就积极跑组试戏，被拒绝过无数次，但这丝毫不能动摇她想成为一名优秀演员的梦想。正是这种对自己的狠劲和不服输，蓝盈盈在大二的暑假就给自己争取到了画壁中海棠这个角色。在这部由陈嘉上执导、邓超、郑爽、孙俪出演的画壁中，蓝盈盈遇到了自己的人生贵人孙俪。蓝盈盈为了磨练自己的演技，在拍摄间隙还去《甄嬛传》剧组面试，却没有想到幸运的试上了《甄嬛传》浣碧一角。不巧的是，画壁和《甄嬛传》撞期了。这个时候，孙俪出面帮助他解决了这个难题。因为丽丽姐是比我们早杀青画壁的时候，然后浣碧又是一直跟甄嬛在一块儿的，所以就等于那个时间表中有一个礼拜是两边是要嘎着戏的一个状态。然后呢，就是丽丽姐也知道这个情况，她说我跟甄嬛传剧组的人说了，说我画壁拍完想休息一段时间，然后我算了一下时间，就刚好是差不多你画壁就是杀青的时间，然后我就特别感动。对，她其实可能就是因为了你、嗯、让你能够抢出这个时间，然后她去跟剧组说我休息一段时间。对对对，是这样的。2012年，甄嬛传播出大火，剧中蓝盈盈饰演的浣碧从一开始善良温婉为爱牺牲，到最后心机深重，为了争宠不惜陷害亲姐姐的变化过程让观众恨之入骨，但她精湛的演技也得到了观众的认可。大火后的蓝盈盈片约不断，但她并没有继续去接戏，而是选择锻炼自己提升演技，最终以第一名的优异成绩考入北京人民艺术剧院。在人艺的前两年，蓝盈盈虚心向前辈们学习，后来她觉得自己的演技有所提高后开始接戏，但也只是接一些跟之前浣碧有相关性格的角色，比如《虎妈猫爸》中蛇蝎职场新人黄丽，《爱人谎言》中爱慕虚荣的童小夏，《山海经赤影传说》里心狠手辣腹黑妖女福尔。角色被定型对于演员来说意味着戏路变窄了，考虑之后蓝盈盈决定出国学习一段时间。学成归来的蓝盈盈在影视圈热度已降，只能降低片酬接一些配角。2016年，蓝盈盈出演了《外科风云》里人和小辣椒杨宇，蓝盈盈把个性豪爽又火爆脾气的杨宇演绎得非常到位，凭借此剧获得第8届澳门国际电影电视节最佳女配角奖。2017年，
蓝盈盈接受了《演员的诞生》节目组的邀请，和林湘素搭档演绎《最爱》。来嘛，你跟我说，能活一天算一天，多活一天咱就赚一天。下辈子，俺不要什么洗发水。获得了导师章子怡、宋丹丹的一致好评。作为一个年轻演员，你90年的，跟我儿子一样大，啊，你真的演得非常好。谢谢谢谢，莹莹，我是觉得你是一个特别好的演员，就是你奔奔那两下亲他，哎呦，我觉得简直就太可爱了，就特别生动。这个舞台真美好。连著名导演顾长卫都赠言最爱，简单两个字对蓝盈盈的演技予以肯定。在与章子怡搭戏时，蓝盈盈丝毫不怯场，一个转身一个细节演技相当精湛。今年蓝盈盈参加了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，由宁静、伊能静、张雨绮、黄圣依等姐姐参加的这档综艺节目已经播出，在全网引起了热潮，还频繁登上热搜。在众多姐姐中，蓝盈盈在其中并没有特别起眼，但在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首秀中，蓝盈盈凭借一曲《别找我麻烦》，你爱上怎么样，搞得我快抓狂，求你帮个忙，乌云乌云别找我麻烦。在没有彩排、没有舞美的情况下，最终以91分的高分夺得初舞台第一，就连伊能静也不禁称赞他 C 位出道吧。C 位出道。节目中，蓝盈盈团 PK 黄圣依团时，为了赢得胜利，蓝盈盈希望以乐队女团的形式出现，因为是乐队女团，所以三人都要使用乐器。没有接触过乐器的吴昕直接崩溃，蓝盈盈让吴昕十天速成乐器的行为，遭到不少网友吐槽，但蓝盈盈并不在意。没有天赋，不是学霸。但是我只相信有了梦想不要害怕去做就对了，毕竟我干一行就是要像一行。蓝盈盈这种坚持和不服输的拼劲让阿公佩服的同时还有一些羞愧，这份自律和狠劲绝不仅仅局限于事业。蓝盈盈在日常生活也是如此，无论攀岩还是弹尤克里里还是绘画，她都认真对待。在和男朋友恋爱期间也不忘一起相约健身和学习。蓝盈盈的男朋友曹骏也是我们熟悉的童星，《宝莲灯》里曹骏饰演的沉香也是很多90后的童年回忆。两人彼此成就，共同学习，也让阿公认识到了爱情的另一种表达方式。无奈情深缘浅，在2019年，相恋3年的蓝盈盈和曹骏宣布和平分手。通过蓝盈盈，阿公看到了曾经勇敢追梦的自己，没有他自信，也没有他坚持，也没有他不服输，同时也欣赏他身上那勇敢追求自己梦想的勇气。相信这么优秀又努力的蓝盈盈会有更好的舞台。三十而已，三十而立，未来还要继续乘风破浪。